大家好，我是 Mandy， 祝最强市民标5K 5周年生日快乐！很荣幸能担任这次5周年场的 Pacer。其实以前我都不跑操场的，那因为我有甜甜圈不耐症，今年是我跑最多操场的一年，还参加了北大超马的绕圈赛。 绕了6个小时，那还好有拿个女总一回来。大家猜猜我为这场5K 配几分数呢？卖个关子，欢迎大家一起来跑5K，刷过我的速度。